回到家之后，看到2个笼子里面各放了一只小碗，里面盛着油水。他先将买的大骨头棒子拿给吴婶，让他给煮一下，这才来到笼子前。给你俩起个名字，黑色的叫阿呆，棕红色的叫阿瓜。我现在把你们放出来，但千万不能乱咬人，知道了吧？说着便将笼子给打开了。2只没有跑，似乎已经认定林浩是他们的新主人，所以围在他腿边，先要记住他身上的气味。林浩矮身，在他俩的身上各撸了几下。恰好此时林平跟阿和也来了，2只的喉咙里顿时发出呜咽的低吼。家里人别叫。哥，这就是警犬啊，也没太大的体格子啊。阿和小心翼翼地走过来，确定他们不会攻击自己，这才伸手撸了一把。警犬又不一定就得大体格。林平也凑近挠了挠，是1公1母吧？要是过崽子，给我留1只。我也要。吴婶做好饭，林平跟阿和在家已经吃过了，在外边逗弄着小狗。林浩一直扔了一个大骨棒子。下午的时间，林浩拿来牵绳，给2只套上之后，带着来到码头，直接上船出海。还好2只都不畏水，当然也不怎么敢动，全部趴在甲板上。今天出海没想着作业创收，就打算把小胖他们介绍给胡子和大壮认识，所以刚出海他就搜了胡子所在的位置，还好离他不远，估计也就2个小时就能到。这次聚集地选在了燕窝岛边上，林浩给双方进行了介绍，还做了一些安排，这才让他们各自去玩。他也驾船回到了村里。上岸后，一直不怎么动的2只狗又活泼了起来。林浩叮嘱一声不准咬人，索性松开绳子，让2只自行活动一会。德牧本就很聪明，再加上经过特殊训练，所以在外边的时候一般很懂得看主人眼色，比如跟林浩说笑的人，他们连呜都不会呜一下。陪着狗子转了大半个村子，带着他俩有一点好，原本想凑过来问问村里分钱的人，这会也不敢靠得太近。傍晚回到家，林平的狗窝已经搭好了，林浩指了指，2只就会自动钻进去休息。大哥，我后天去舅舅家，吴婶会喂狗，你每天去买点大骨头棒子带过来。知道了，去舅舅家要买的东西都弄好了没？弄好了。你先去吧，等年后到时我再去，是该走了。2兄弟聊了几句，也到了晚饭点。林平并没有留下来吃饭，其实大哥的房子也已经建好了，只是一直没有搬，倒是阿斯跟阿友在后边盖的房子，好像说近期要入错。晚饭过后，吴婶帮着陈雪在收拾要带的东西。阿浩，那边孩子多吗？我准备了10个红包，不知道够不够。我也不是很清楚，多带点现金就是喽，不够就现场包。陈雪又问道。给你带了3套衣服，我们打算住几天啊？林浩挠了挠头，这还真就不知道，要是舅舅们的气消了，那估计至少要留他过个3、5天的，但若是气没消，估计1天也待不了。别急，明天还有1天呢。总不能把事都留到最后1天来做。对了，你明天记得去天浩拿点干货，舅舅他们那里不靠海，平时应该很少能吃到这些。我多带点鲍鱼和海参吧。到了这个时候，就能体会到有一个贤惠的老婆有多好了，什么都有帮你考虑到。第2天，林浩吃完早饭，照常出来巡视一下领地，总感觉今天村里怪怪的。走到小广场的地方，他才反应过来怪在哪，因为清早到现在，愣是一个大活人没碰着，就连原先一直不断人的小广场，今天也是空无一人，连只土狗都见不着。这倒是奇了，人呢？溜达着来到阿和家，刚好看到萍萍出来倒垃圾，他问了一句：阿和呢？去村部了。他去村部干啥？全村人都去了，听说村里通知出来了，说集钱怎么分，所以都跑过去看去了。林浩愣了愣，终于有结果了，他也往村部走。结果隔着老远，就见村部门口人山人海的。他看到阿和跟林平2人站着老远在跟老唐闲聊，他走到近前：老唐，你不看门，咋跑这来了？老唐一指村部大门：你看这门还要看吗？我能看得住吗？具体说了怎么分吗？老唐一指公告栏：严格按照户口来，按口分，全村统计户口3103人，总共2640万，每口分8507块。林浩点头，还不错，一家4、5口人，那就能分个3、4万块。有不同意的没？只要分钱，怎么分都会有人认为不公平。这不有说家里儿子要结婚的，理应多分，也有说户口没迁过来的。当然，大部分还是蛮高兴的，毕竟白得了这么多钱。恰在此时，村部抬出来一张桌子，林安国拿着喇叭站到了桌子上。2件事，一是有意义的，从下午开始排队进村部来反映，村委会给大家详细解释，过后大家挨个过来签字，签完字的留下账号，3天内会将钱打入你家的账号，每户只打1个账号。当然，签完字的，默认你对分配没有意见，往后再说什么村委可就不理了。2是不签字的，款项暂时不会入账，什么时候我们解释明白，你认可签字了，什么时候给你过账。说白了一点，你不签字，耗的是你自己的时间。
现场又是一番的吵闹议论，林安国再度大吼一声：“再吵，这钱就不分了。”这句话比啥都管用，现场顿时鸦雀无声。现在听我的命令，排成2队，不急。今天一天随时来签字都行，家里有事的可以先回去忙，等下午再过来。老唐跑了过去，混在人群中大叫着：“听主任的话，大家排成2队，来，每户留1个人就行，其他的靠近站。”大家要相信村里，咱的好日子还在后边。我相信随着村子的发展，这肯定不是最后一次分钱。林安国这话一落，引得全场一片叫好声。听大国的准没错。乖乖，以前村里就是催着我们缴这缴那的，现在居然村里主动给发钱。大国以后有事你直接说，谁要是不听话，看我们不抽他。整整一天，全村都闹哄哄的，大部分人脸上的笑容就没消失过，平白没口多得了8000多块，这谁不高兴啊？其实要依林浩的性子，会提前联系好银行，让银行派押运车过来，就在村部门口发现金，一料料的现金堆放那才叫壮观呢。见现场井然有序，林浩也帮不上什么忙，他便打算去一趟天浩，结果还没走，四爷爷就带着几个老头将他围住了。四爷爷，你有事？我们几个老头过来是为了谢谢你，村民们心里跟明灯笼似的，都知道这钱是你给大家带来的。林浩赶忙摆手：“你老可别这么说，这是村里的决定，钱也是国家的好政策，要是没领导们的支持，哪有这么些钱分？况且我是小辈，也当不起你们的感谢。”几个老头笑了笑，四爷爷扭头对几个老头道：“怎么样，我说的吧，我们老林家的后生仔都是识大体的，阿浩做这些难道就为了这几声谢？行吧，都忙各自的事吧。”等到几个老头走远，四爷爷才轻嗤一声：“都是没见识的。阿浩这次的事办得不错，为老林家在村里长脸了。之前人家还说村主任除了林家就没人能胜任，你爹刚上去时还一堆闲言碎语的，这次过后我看谁还敢说，看我不啐他一脸。”你老也不别太在意，嘴长在人家身上，想咋说就咋说呗，我们又不会掉一块肉。对，全村就没你这么豁达的。陪着老头聊了一会，他这才回家开车去了天浩。